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数感实验室，我是以威。今天我想跟大家讲一个我自己觉得很酷的通信技术，就是用 LED 灯来做传输讯息。你会觉得说，真的假的 ？LED 灯怎么传资料？但仔细想想看哦，我们现在手机使用的无线电波，它本来就是电磁波的一种。那 LED 发出来的可见光光波，当然也是电磁波的一种啊。而且它的频率比现在无线通信用的电磁波更高。照理来说，可以传递的资讯量还能更多呢。那既然都是电磁波，好像有点道理了吼。再来，不止如此哦，最古老的通信就是靠可见光。这个呢，我们在第一集就有聊到。那么用可见光来传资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让我们来看下去吧。之前我们提过周朝时耗费了大量的人力物力，盖了许多的烽火台，安排接线生，生火员，才能将几千公里远的战情，有外族入侵啊，或者没外族入侵啊，这样子一个位元的资讯来传递过去。那不止烽火台希腊的政治家波利比乌斯在他的著作《历史》就有提到说，通信对战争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环。那通信不只是要传递讯息，还要防止敌人知道讯息。所以就会有加密机制。那当时有那种密码棒这样的技术，先把一条布斜捆在棒子上，再由上往下写字。布拆下来之后，看起来就是一堆乱码，被敌人拿走也没有关系。那收到的人呢，只要绑在一根一模一样的木棍上面，就能够重现资讯。密码学比较属于资讯安全领域，我们有一支相关影片，也欢迎大家去看看。但是密码棒长度有限，也不够安全，所以波利比乌斯他就发明了波利比乌斯方阵，是一个5×5的方格，上面随机排了希腊字母，自己跟友军都有一份。传递讯息的时候，就是你跟友军找一个大家都看得到的山丘，约定好左边的火炬传递第几列，右边的火炬传递第几行，2个数字，这样子就能够去对应的查找到对应的字母，进而去传递讯息。时间飞快来到拿破仑时代。法国布建了先前提过的光报塔，它可以视为烽火台 2.0， 每12到25公里会有一座光报塔，塔顶有一个巨大的3根横杆，那这根据这个横杆的角度可以排列组合出上百种形状，再搭配一本手册，手册里面就会记载说每一种形状对应的项目可能是一个单字或是一句话，这样就会传递讯息。这概念很有趣，就是前面波利比乌斯方阵只能传一个单字。然后一句话就得慢慢的把字母拼成单字，再用单字组成句子。但其实有些单字，比方说战争时的进攻撤退、支援，一定很常出现。所以与其每次都慢慢在举，然后慢慢拼出 A T T A C K， 不如直接为这个单字设定一组专门的编号，这样就会更快速的传递。所以查普光报塔才需要那么多种组合。那其实后来的烽火台也有类似的机制，除了狼烟之外，还有举旗、打鼓或者点燃超大火光等等不同的信号，各自都有不同的意义。那这个也让我会想到一个笑话，就是说有一群科学家好朋友，平常爱聚在一起互相讲笑话，但科学家嘛知道笑话有限，讲久了就那么几个笑话来来去去，后来他们就索性都把笑话编号。以后不需要讲完整个笑话，只要说好，我要说第17号笑话，然后大家就开始各自回想，各自开始呵呵呵笑。那这个故事的笑点就是编码，只要有一个笑话本跟编码，就再也不用说完整的笑话了。回到光报塔，虽然它是烽火台 2.0， 但还是蛮阳春的，要一直等到光电化的发明，光的无线通信才真正揭开序幕。欢迎我们的大发明家贝尔再度登场。之前我们用了一支影片专门介绍贝尔。他最为人所知的是发明电话，可是光电话英文叫做 photo phone 才是贝尔最引以为傲的发明。他超级喜欢这个发明的，有多喜欢呢？一度要把女儿取名为 photo phone Bell， 还写信跟贝尔爸爸说：“恭喜你要当 photo phone 的爷爷了耶！”真是太夸张。还好他的太太强力制止贝尔这么做，算是拯救了女儿的一生。贝尔会这么喜欢光电话，不是没有道理。因为它真的超级酷，它原理是这样子在室外，人对着一片镜面薄膜说话，镜面受到声波的影响会来回震荡，一会儿是凹面镜，一会儿是凸面镜，或是用专业一点的说法，就是不同的曲率。
太阳光照射在曲率不同的镜子上时，就会产生对应的变化，声音的信号就这样被承载在阳光中发射出去。你看这个真的超酷的啊！它跟当时的有线电话、电报比起来，就真的是无线通信。那接收端呢是一个抛物面镜，会把收到的光波汇整，焦点上有一颗光电阻。光线强的时候，电阻会变低；光线弱的时候呢，电阻会变高。再透过光电阻，光波上的资料就被转到电流上，再利用原本电话类似的概念，如电流磁效应，把电流转回声波。贝尔在1880年的4月1号，为什么选愚人节算了，不管，成功使用了光电话，在太阳下完成了距离200多公尺的通信。贝尔开心地写下：“我听到了一束阳光的笑声、咳嗽和歌唱。”这项技术在当时引起了很大的轰动。毕竟这比起马可尼成功使用无线电波通信要早了将近20年。但很遗憾的，虽然是大发明家贝尔最引以为傲的发明，可见光实在太脆弱。而且贝尔的可见光一开始还不是自己发射光源而是直接使用太阳光。那要是阴天怎么办？ PM2.5 过高怎么办？好了，就算那个时候不一定有空污，但起雾了该怎么办？所以就算提早起跑20年，无线电波的通信一被发明之后大家还是转向去做这方面研究。虽然陆续还是有一些可见光通信的改良，例如德国科学家鲁默一度成功实现10多公里的光电话通信，他几乎是把贝尔的研究做了全面性的改良，设计出更好的光电阻用探照灯作为光源，真的是非常投入光电话的通信，可谓贝尔的传人，光电话之子。然后他就改去做无线电波通信了。贝尔的光电话是一个失败作品，花20年都没搞头，最后一个传人也投靠到无线电波的阵营。的确，你表面上看是这样子，但是今年2023年7月的新闻，比 WiFi 快100倍的 Li-Fi 无线传输技术 802.11bb 发表。802.11就是我们之前说的 IEEE 制定的无线区域网络标准系列。那这个 Li-Fi 的 Li 就是 Light， 是一种运用 LED 进行可见光通信的技术。某种程度上这个技术可以说是光电话的后代。原来鲁尔放弃可见光通讯之后，虽然越来越少人做，但一直都有持续在发展。比如说2战时期德国蔡司，对，就是那个眼镜镜片那间公司他曾经就协助德军设计光通信，不过他们是用红外线。对，如果你把光通信的范畴拉大一点，遥控器光纤这些都是光通信。就连鲁尔虽然后来没有继续做光通信，可他发现说，如果我可以把声波转成光波，那我能不能够把光波记录在胶卷上面？这样能干嘛呢？有声电影因为原本的电影胶卷只能记录影像，但光电话可以把声波也变成光，就也能用胶卷记录声音，这样的同步录制、同步播放就变得可行了。所以你看，一项研究虽然短期看可能是失败，但那个闪闪发亮的创意绝对会被更多的科学家、工程师看见，要么锲而不舍地继续发展，不然就是触发了别的发明。从发明家个人来看，可能无法享受到这份成功的荣耀，但是你把尺度拉大，以100年来看，持续会有人接力投入，终究是会让好研究开花结果的。那刚刚前面说的光的无线通信沉寂了100年之久，中间顶多就是红外线遥控器的发明，但其实还有一个应用是你得抬头才会看到的，那就是太空通信。原来因为天气问题就像是一道跨越不过的高墙，光怎么样都会受到干扰。最终人们发现，不如就到没有天气因素，甚至没有空气的地方，也就是太空中试试看吧。果然光的无线通信在太空中蓬勃发展。那使用的是红外线雷射。这边我们先稍微讲一下太空通信基本上可以分成2种，宇宙间的通信，比方说 A 卫星跟 B 卫星，或是太空跟地表的通信。那在家里打卫星电话，手机连上卫星就是地表对太空通信，卫星可能要传给别的卫星，就是宇宙间的通信。最后到你朋友头上那颗卫星，又是一次太空对地表的通信。那2013年的时候NASA 的对月雷射通信展示计划 Lunar Laser Communication Demonstration， 简称 LLCD， 成功把资料从地表传到正在月球轨道上运行的探测器。那很有趣的是，他们传什么资料？你猜呢？答案是蒙娜丽莎的微笑。所以当时有新闻媒体说，
经过几个世纪，我们终于知道蒙娜丽莎为什么要笑了，因为她是第一位登陆月球的女性。其实她才是嫦娥，只是并非吃仙丹，而是透过了雷射通信。这套传输系统速率最多可达600多 megabits per second，比我们用的技术还要再快。Li-Fi 其实有点类似的概念，因为它主打室内或是短距离的通信。那一旦在对的地方，可见光通信就会展现出赢过无线电波通信的成效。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可见光通信。这边呢还是要说一下，后面有一些已经不是可见光啦，像是遥控器跟一些太空通信，其实都是用红外线。然后可见光也是电磁波的一种，所以你要说它是电磁波通讯也没错。事实上，当年贝尔发明光电话的时候，就有人跟他说，这个你反射的太阳光里面有红外线哦，所以要不要把你的发明的名称改一下，不要叫光电话，应该要叫无线电话。那无线电话的英文就是 radio phone。贝尔一开始也真的从善如流改过来，但改名一阵子之后呢，后来比较低频的无线电波被用来通信，也或许是为了做出区别，贝尔就跟人们说，这个还是光电话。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内容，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数感实验室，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那关于那个笑话编号，其实还没有完。后来有一位科学家说34号笑话，那大家就各自回想享受笑话。但有一个人笑得特别开心，笑超久，然后大家都不懂，问他说：“为什么那么好笑？”然后就一边掉眼泪，一边就说：“我是第一次听到这个笑话太好笑了啊！”好，结束了。